什么都2025了，不会还有人没有自己的音效库吧？今天就给大家讲讲如何快准狠找到自己想要的音效。那么找音效之前呢，先别着急，先给大家讲讲音效的大体分类吧。首先第一个 Foley 拟声，指的是由后期制作加入到电影中的声音，像翻书声、脚步声、玻璃破碎的声音。第二类 Moment 时刻音效，本质上它不是真实的声音，但它描述的是环境，一般用于放大情绪的瞬间。第三类 Whoosh 呼呼声，一般常用于表现物体飞快移动，表现出速度感、运动感。第四类 Hit 打击重音，一般用于打斗、碰撞等一系列打击场景中比较常见。第五类 Riser 上升音效，指的是空间内氛围上升的过程，配合人物营造出紧张感。第六类 Atmosphere 氛围音效，指的是风声、嗡嗡声，用来增加声音的层次感，可能是环境音，也可以是底噪。这些就是一般常用的音效分类啦，我已经整理好了，快截图使用吧。那么如何去寻找自己想要的音效呢？这里我推荐2个我常用的网站，你们可以自行去搜索，网站地址我放评论区咯，想要的可以直接复制去找想要的音效哦。第一个小声评，这个网站的优点就是全中文介绍，而且是纯免费的一个音效网站，对于做视频的小伙伴非常友好。第二个爱给网，这个网站集合了音效、配乐、视频素材等等为一体的网站，也是我用的最多的一个网站。但是它是收费的，但是它的收费相对于其他的网站来说又不算太贵，所以说它是我觉得性价比最高的一个网站，没有之一。好了，以上就是视频的全部内容了，感觉不错的话记得点个关注吧，后期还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哦，我们下期再见啦。